个普通的说唱歌手。我不高兴，但从不皱眉头，不抛头露面，惊喜在最后。1996生活在和平的街头巷尾 Let me think 总喜欢跟爷爷叫的 Fighting with my homie， 从来不给别人放水，开心不开心要看你能否满足我的味蕾，唱歌时不时的跑点调，哎，不留余力，感冒时又给我找点药，我不流鼻涕，哪怕不开心还是搞点笑逗乐的兄弟，熬到凌晨五点才睡觉，我在打游戏变成超级英雄，像是钢弹，墙上的霓虹灯是我房间最酷的装扮，不慌不忙的装蛋， Everyday 我整装待发，今天的计划只能放光鲜活的在家，喜欢打游戏每次都会选八神，戴了眼镜眼睛又给我的帅气加成，只要文联画笔上面有拍大戏，跟我家人学会押韵，却没时间再次回到家门。他们看到我都会回头。说唱歌手，我不高兴，但从不皱眉头，不抛头露面，惊喜在最后。